知道半夜的星星会重叠。最喜欢组合，吃的菜，好吃的菜，有没有印象哪一个菜你最喜欢吃？那妈妈有没有做什么东西你最爱吃？炒饭。妈妈又要去入口了，谢谢她这几天的照顾。玩手机吧。躺在家里睡觉好了。做的早餐最爱吃。我妈妈睡觉的那打哈欠的声音好像一只猪在叫。是出去外面，我妈请我吃麦当劳。阿姨，我很感谢你每天为我煮早餐。你每天都有让我感动的心情。妈妈，我爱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妈妈一个爱心。母亲节快乐，谢谢妈妈，天天在我身边。谢谢你平时照顾我，让我过得无忧无虑的生活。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妈辛苦了，那个母亲节快到了，母亲节祝您母亲节快乐 ，Happy Mother's Day。妈咪感谢你每天帮我洗发臭的便当盒。妈妈祝你母亲节快乐。我想要对我妈说的话就是，母亲节快乐哟！会不会告诉你说我回家的路上会买一朵康乃馨？